皆有噩梦，不去理他也就是了。不然不然，大谬不然。凡人之梦，当然不必深究，可天子之梦乃天照也，且不可等闲视之。嗯，张盖，你说的蛮有道理。陛下，绣衣使者江冲素有异能，不妨听听他的意见。宣他上殿。 宣江冲上殿。微臣江冲参见陛下。陛下，微臣以为这都是皇宫大内妖祸所致。朕还没说，你就知道了，果然厉害。江冲，朕命你立刻展开调查。 江大人，这里是太子所住的东宫啊。皇上命我全权调查，就算是太子也不能免呢。江大人，太子对咱们几个一向厌恶，这日后如果他登了基，还能有咱们的立足之地吗？说的没错，这正是扳倒他的大好时机呀。 给我掀开！嗯，你们这是公报私仇！太子，
您要当爷爷了。 这都是江冲、苏文这帮奸臣陷害孩儿，请父王明察。陛下，微臣仍未言轻，若不真凭实据，我怎么敢冒犯太子殿下呢？微臣自称必死无疑，但求陛下在微臣死后给微臣一个清白。陛下，他只不过是个小官，怎敢跟你作对？父，他一点都不心虚，显见有礼。 法上，你法上，宋公，救命啊！啊！快叫廷尉进，把太子一族抓起来。靖儿、翁婿，你们是长男长媳，长孙又即将出世，你们的责任重大，我这一族将来就要靠你们了。太子殿下，廷尉进、秉少卿把东宫包围了。 你们走不了了，快到翁婿藏起来。是，来呀！廷尉别让他跑了。快走！廷尉见秉少卿叩见殿下，本宫已是戴罪之身，担当不起大人如此大礼，请谢殿下。殿下，微臣心知殿下之冤。 慢！别说了，是冤还是不冤，对我现在已经不重要了。殿下！殿下！殿下！父亲！来人，全部带走！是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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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。 生孩子这么痛苦啊！ 生了，生了，你看，是男是女啊？是男孩。好，好，好，太好了！恭喜皇孙娘娘，来，坐下。 皇孙娘娘，快给娃儿取个名字吧。当初太子早就为他的长孙取好了名字。如果是男孩，就叫刘询。刘询？哎，好名字，好名字。我可怜的孩子，可怜的孩子。 能够保佑我们平安找到。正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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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他活过来了。你这是怎么搞的嘛？大人，在刑场上，他一个劲儿的哭，要让卫兵听到。那皇孙娘娘她，大人，皇孙娘娘不见了，还不快去找啊？是。小姐，你怎么变成这副模样？都怪我，怪我没有好好的照顾你。我欧阳芳怎么会让我最心爱的人受那么多的委屈和折磨？欧阳大哥，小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府里自我爹以下，有人亏待过你吗？没有。那又是为什么？我是时候了，也该走了。难道你不想见我出嫁？你这是做什么吗？我打从心底一直把你当大哥，可是你却在我出嫁前夕说走就走。虽然我出嫁了，我们还是可以再见面的，你怎么这么狠心？三个时辰你就会醒过来，我欧阳芳永远要让我们家小姐保持美丽。不行不行，我不能让她看见是我发过誓，许过愿。我欧阳芳不能让她明白我的心情。郭正清，你要好好照顾这个孩子，他可是黄曾孙呐。黄曾孙？他叫什么名字啊？他叫刘询，询问的询。嗯，好名字。好个屁呀，一点都不好。你说什么？胡总，你不要胡说，这可是太子亲自命的名。哎呀，我怎么会胡说嘛？哎，反正你们皇家的事情呢，我是不知道了。可是按照我们百姓的习惯，要是这孩子天生命不好，那就该取个阿狗啊阿猫的名字，这样好养，容易长大。郭正清，真有这种习俗？民间一般人家确实如此。那刘询还是照旧，咱们另外给他取个小名吧。嗯，好吧。你要好好照顾黄曾孙，本剑不会亏待你的啊。将军夫人，孩子还没出世啊。是啊，这孩子真够磨人的，都16个月了，到现在还不出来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就喜欢这样养着他，这样多方便呢、啊、可不像别人家那样左手提着右手拎着前面挂着后面背着，多烦人呢、啊、想不见了啊，想不见、啊、站站，车来了，车来了，让了，让了，让了！让！哎呀，夫人！怎么样啊？啊，以后事儿怎么样了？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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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位夫人这下可摔坏了。我才没摔坏呢，我终于把我的孩子生出来了。啊，你终于生了。哎呀，哎，我看看我看看，宝宝。哎呀，哦，乖。哎呀，乖啊。哎，没见过这刚生下来的孩子就这么大的。你可别忘了，这可是我怀胎16个月的。16个月的拐胎。你才拐胎呢，我们家宝宝多可爱啊，哪像个祸水呀。啊，不好，快走。大将军，太古来报，天有不测风云，远方大雨是落在咱们京城了。原来您知道了。我马上去叫人，我马上叫人。哎，来人呐！哎，孩子还好吧？好，好着呢，还在笑呢。哎呀，这算命先生可真是没说错呀，你真是个祸水呀。哎，咱们家不正好姓祸，干脆就取一个名字叫祸水好了。火光，你给。那就再加个仙字，叫祸水仙，好不好啊？往上走，再往上，往上，往上，算了算了，放下来。大伯，你叫的还不够惨啊。还不够惨呢、啊、我觉得这老虎凳玩腻了，我们再玩夹棍，然后再玩习蛇，最后玩脑锅。又行。弟弟，你玩够了吧？你读书的时间到了，快点来，进来读书。哎，你挺厉害的啊，每天把老李的玉足跟刑具拿来当玩具玩，好好学，以后啊，你肯定比大娘我更厉害。好。征和十年，汉武帝驾崩，汉昭帝登基，立后上官凤儿。皇上因为立后大喜，特赦天下，你们不用待在这里了。可以出去了，太好了。吴祖，你过来。黄曾孙只信任你们两个，你们以后就继续当他奶娘吧。哎，老比，那我们有什么好处啊？我今天带的不多，用完后到我府里来拿。一定去拿，一定去拿。另外，哎，你们千万不能告诉黄曾孙他真正的身世，以免招来杀身之祸。啊，知道。还有，无论你们到哪里，一定要向老夫随时报告你们的行踪，明白了吗？哎呀，老比，这你放心，我们会随时去找你拿银子的，当然会让你知道我们在哪儿了。嗯，去准备一下吧。那谢了。大牛。禀大人，大哥在此。你的任务是随时保护他的安全，绝对不能让他受到任何伤害，明白了吧？大牛，懂了。嗯，进，回，回。休息会儿，下步棋。马。吃你的象。
好了，钱都输光了，走了。那怎么办？哼，我刚让你压大，你非压小，输了吗？你还不是一样，我让你压小，你非要压大，还不是输了？哼，你先输。谁先输？你先输的。哼，就算每人输一半，这还差不多。哎呀，昨天光是住跟吃就花了一锭银子，今天又把剩下的那些也输了，这以后日子该怎么过呢？好啦，你别唠唠叨叨的了。哎，我们现在就去找饼大人拿银子，怎么样？好，走，走啦。快看，昨天被雷劈的那个人，小哥你好啊。走吧。好了，病也别玩了，走了。这么大的太阳，把人都给热死了。一个自然的天气现象，在两个纯真的心灵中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象。太阳又出来了。哎，真清，你看我们儿子。冰姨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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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雪清，这位小哥他以后绝不简单。哎，等会儿。小朋友，你没事吧？啊，你那，站住！哎，你大爷，啊，大爷，我帮你啊，来，谢谢啊。你大爷，我们家里穷穷的没饭吃了。你干什么？借你的银子用用啊。你拿我银子干什么呀？大爷，你好好保重，别摔下来了。喂喂喂，大娘，你看看怎么样？大娘厉害。哎，你做的也不错啊。哟，怎么了胡祖？我们才刚刚出狱，你又想干什么？你看你生什么气呀？咱们现在不是没钱吗？没钱可以找饼大人。又来了一只肥羊。嘿嘿嘿，给钱吧。接着，我再给你跳一个。我看你跳看烦了，我要他跳我才给银子。我跳。哎，怎么回事？这是个小白痴，他看你跳舞啊就给你银子。真的？转！哎呦！逃过不挡道！知道我是谁吗？他是……我是专抓骗子的彩衣中尉。快走！快点！我是好人。裴中尉来了。这下惨了，才刚出狱现在又杀人
了，其中还有一个是彩衣中尉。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？哎哎，等等，我们可以去找禀大人帮忙啊。禀大人，他会帮我这个杀人犯才怪，说不定现在正忙着抓我呢。也是，都是你闯的祸。哎，你这说什么话呢？我闯的祸，人可是你杀的。哎，我看这京城咱们也混不下去了，我们还是去外地吧。啊，我怎么睡在这儿啊？大娘，谢谢两文钱，谢谢。豆腐一块一块的卖，什么时候才能发财呀？给你，病爷，走，帮大娘赚钱去，走了。来。谁料你小哥，那上面的是谁呀？那个，那是长义王刘贺。长义王刘贺。你脱了。哎呀，好大的西瓜啊。哎，香一个。哎呀，你是谁？吾乃杜城王刘病已是也。都城也有王啊？这皇上最近才封的啊。哦，皇上封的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哎，你忘记了，你爹跟我爹是兄弟，我们小时候还常在一起斗蛐蛐啊，那个时候你常叫我皇兄的。嗯，哦，哎，想起来了，想起来了，哎，想起来了。哎，那我们都是皇族啊。哎，对对对嘛。来来来来，哎，我敬皇兄一杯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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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哎呀，好酒好酒。哎呀，哎，皇兄啊，我今天跟你穿了一件一样的红斗篷哎。是吗？哎，我们都是皇帝一族，我们穿的衣服当然是一样的喽。太好了太好了，那我现在就穿上啊。哎，找到了找到了，嘿嘿，找到了。哎，这件好像是我的耶。 是你的吗？那就还给你了。哎，穿上，快快快，快穿上啊。多谢皇兄。时间差不多了，那我就先告辞了啊。皇兄先忙公务，有时间到昌邑王府，我今天好好的喝一顿。啊，一定一定。哎，好。哎，还有这个。谢谢啊。皇兄慢走。哎，皇兄有时间到昌邑王府啊。啊，我在昌邑还有个皇兄啊。哎呀，真是太好了。这杜成王怎么穿这么破烂的衣服啊？不对呀。啊，他偷我的衣服。云下何人？谢老爷，是我。你前两天才刚出狱，怎么又回笼了？老爷，你不知道外面日子好难混呢。你自己说，这个月你被关几次了？这个月，初一的时候，我装乞丐骗钱，然后那个时候你关了我四天，之后是初六，初六我跟人家斗鸡诈赌，然后你又关了我三天，然后是十二的时候，十二我就跟几个无赖打架，然后你又关了我五天，接下来是十八号，我跟人家赌狗，赌输了我就打那只狗，你说我不爱护动物，然后又关了我五天，好像就这样了。这个月还没过完，你就已经被关了四次了，你是不是想创本县的记录啊？哎，
谢老爷，这是好主意。如果我真的刷新坐牢的新记录的话，那你跟我不是一起留名青史？你说对不对啊？你知不知道本县见了你就头疼？你既不怕打，又不怕关，你到底怕什么？我怕牢里老鼠太瘦，很不好吃。哎，算了算了，烦死人了。再关你三天，退堂退堂。不会吧，谢老爷，你跟我这样的交情，就判我三天，这太不够意思了吧？可爱的监狱，我回来喽！徐大叔，我回来了。刘病已，嘿嘿，我就知道不出三天，他准得回来报道。哎，广汉大叔，还是这间我睡得比较习惯。来，先喝上一杯。啊，不行不行，真的不行？当然不行了。对，是不行。螃蟹一呀抓八个，两头尖尖这么大个，眼一挤呀脖一缩，爬呀爬呀过沙河，哥俩好溜溜手啊，溜溜顺啊，六六手啊，四季手啊，四季巧啊，喝喝。快走快走，不然就会抓人了。快走，别愣在那儿，快走啊你！快走啊！快走啊！你们俩给我站住！回头看我！不快大哥，你快看那两个人，光头怪异，伤风败俗，马上把他们抓起来！跟我走！怪物，你还敢打人？怪物！滚！滚！师父说和尚碰女人不好不好，打女人不好不好，你不跟我打就跟我去坐牢，很好很好，三斤酒五杯马，喝酒你输了。哎呀，真是来喝酒，进来啊，进去，你关门。平君啊，你抓这两个是什么人呐？那个老的叫什么鸠摩空，是从天竺来的。那个小的呢叫释小龙，他们说他们是什么什么和尚。和尚？和尚是什么？你干嘛抓他们？因为他们的头啊。他们的头？他们的头怎么了？你没看见他们的头是光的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他们怎么可以把头给剃光了呢？哎呦，你又不是捕快，你管太多了吧。都是捕快大哥带我去抓的，他们怪模怪样，就是伤风败俗。哎呦，一个老人家一个小孩子，你就不要乱抓了，还是放他们一马吧。啊，你说放我就放啊，我偏不放。你不放我来放。你敢？我是说我要放屁呀、啊！哎呦，阿爸，来人呐！还跑？站住！还敢跑？看你往哪里跑！你还躲？哎呦，松手！我警告你，赶快给我，你滚！不给，不给！松手是不是？松开呀你！来啊！好，你不给我是吧？别后悔啊！啊！哇！好漂亮啊！好迷人啊！哎，不要看我，看我会倒霉的。您又出来闯祸了，你这一上街又有多少人要遭殃？我也不想啊，他们自己被我迷倒，我有什么办法？不知道跟你交代过多少遍，这出门不许穿女装，一定要扮成男装啊。啊，
男装很丑哎，爹，人家不喜欢穿嘛。不喜欢也不行。不行就不行嘛，那么凶干嘛？爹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嘿呀，我又没有叫你在家里穿男装，你总是什么事都搞不清楚。我，你们知不知道哪些大夫是属于那种特别路数的？哎，爹，我不要大夫，我又没有毛病，那些臭男人自己被我迷死，关我什么事啊？哎呀，我请大夫又不是要来医你，谁能医得了你这个祸水啊？我请大夫是想替皇上治病的。好了，你们都赶紧去吧。是。爹，既然是给皇上哥哥治病，那宫里面有的是御医，干嘛要再请外面的？那些御医，皇上从小就让他们治病，可都治了23年了，也没见好转。嗯，也对哦。哎，爹，自从张骞通了西域之后呢，中原进来了很多外国的奇才异能之士，你只要派人出去寻找，说不定能找到一些神通广大的人呢。哎。不过是些道听途说而已，那些方式方剂多半是些骗子。爹，也不一定了，我觉得那……好了好了，这些事啊你不要管了，行不行啊？去，赶紧把衣服换好了。不管就不管嘛，哼。哎呦，小龙，你们打算去哪儿啊？哦，回乌龙院。什么是乌龙院啊？乌龙院就是我师父买下的地方。你买的？那乌龙院很大吗？很大，很大。那你们很有钱喽？很多很多很多。我家里很穷，我爹很穷，我娘很穷，家里面十几个佣人更穷啊。我两个园丁很穷，四个轿夫更穷，最惨的是我那个老管家，他最穷啊！师父，他家里人都这么穷，我们要不要给他点银子？很好，很好。毕大哥，你不要哭了，我给你点银子。小龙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这么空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啊！你们两个赶快装白痴，白痴？什么是白痴？你不用装了，你很像。哎，坐下来就好了，坐下来就好。这个银子先还给你们，我现在跳舞给你们看，跳完之后你们再给我啊。嗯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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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不好看？很好，很好。哎，跳完了，可以给我了。有，谢谢，谢谢你们的银子，谢谢。对不起，小兄弟，你们刚才在做什么？我跟你讲啊，那两个天竺来的白痴很有钱哦，你只要把手举起来，屁股扭一扭，转一转，他们就会把银子给你了。真的？哇！天底下还有这种好事啊！小兄弟，我要跳了，会不会给银子？你去试试看就知道了。哎，不是这样，屁股要直，要直，摇摇摇，转转转，继续跳！哎，对对对，继续跳啊！哎，对对对，继续跳啊！你们两个骗子，我拿走！你们俩把包袱还我。很好，很好。骗了我的包袱还说很好，很好个屁呀、啊、你不要怪我师父，别冤枉好人。哎，我冤枉你？那个小子明明就是跟你们一伙的。不是，我们并不认识他。很好，很好。想赖还说很好，哼，我就让你们不好，不好。哇，厉害吧？像弩箭。因为这大牛，
好玩，好玩。我玩了他，再玩你。你玩，你玩。孝顺了，不玩不玩。等等，哎，你真不识相，我已经放你一马了，你还来找死啊？师父，请收弟子陆大牛一拜。不收，不收。大师，您就收我为徒吧。大师，您要是不收我，我就……很好，很好。大师，您刚才说“很好，很好”，意思是不是答应收我为徒了？觉得自由是快乐，爱是犯了乱了陈旧的差错，又何必在乎别人怎么看怎么说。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为了爱情我也背叛了所有。如果你想离开我，就别再畏畏缩缩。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别再问我难过时候怎么过。或许会好好的过，或许会消失无踪，你在乎什么？如果你觉得自由是快乐，爱是犯了乱了陈旧的差错，又何必在乎别人怎么看怎么说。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为了爱情我也背叛了所有。如果你想离开我，就别再去回什么？